好的，各位观众晚安。哈努台风从今天上午9点20分登陆南韩到现在，已经进入第13个小时。目前台风中心点位置在距离首尔市大约50公里处的京畿道嘉平市一带，而风速已经从一开始登陆时的每秒35公尺降低到现在约大约是每秒22到24公尺左右。而首尔这里除了下午刮风之外，一直都只下着细雨哦，都还是相对平静的。在今天首当其冲的东南部地区，已经传出了零星灾情，在第4大城大邱，一个汇集3条小川的河流堤防不堪河水的暴涨，在下午崩溃而淹没了村庄。这个村庄大部分的居民其实在昨天都已经撤离了，但是仍然有一名60岁的居民因为没有及时跟进撤离，被洪水给卷走。之后经过搜救发现时，已经心肺功能终止，送医后仍然宣告不治。另外还有一名乘坐电动轮椅的60岁长者失去了联络，搜救人员之后在河谷发现了这个电动轮椅，但是这名60岁的长者却还是失踪，所以目前南韩全国汇报的人员伤亡是1死1失踪。另外呢，危险地区撤离还有避难的人数已经从今天早上的1万人持续增加到14000人。而随着台风在晚上逐渐进入人口密集的首都圈地区，因应可能会出现的庞大风雨，首尔市、仁川市还有京畿道等各地方政府都不断呼吁民众尽可能的避免外出，还有提早回家。您接下来能够看到我稍早拍摄到在地铁还有公车站的画面哦。目前首都圈各个地铁和公车路线都是正常行驶的，而原本地铁和公车在晚间的6点到8点这2个小时被列为下班，而且是必须要加开班次的尖峰营运时间。今天则是因应台风延长30分钟，持续加开班次到8点半，希望能够更快而且更及时的载运更多的市民返家，降低风险。而入夜之后的首尔街头，你能够看到原本布满夜店还有酒吧的繁华地区，许多店虽然还开着，但是外头并没有什么人，甚至有些店已经因应台风而提早关门了。台风进逼首都圈，虽然威力有所减弱，但是预料在今天入夜到明天清晨，南韩的首都圈地区都还是可能会降下100到200毫米的雨量。这是目前卡努台风在韩半岛的最新动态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